就这么个情况，您反正地球都你了，你随便吧。毁灭吧，赶紧的。我就耿浩，是一名正经的传统手艺人。方圆800里耍猴，没人能耍得过我，大家都尊称我西南猴王。这么跟你们说吧，我耍猴的技术不仅在地球上数一数二，就算是在宇宙上也是绝无仅有。因为我他妈曾经耍过外星人。我的故事是这样的，我在一个人气日渐稀少的旅游区里，为了混口饭吃，带着我的猴垂死挣扎。现在的人心都太浮躁，根本不把耍猴这种传统节目当一回事，所以我这样的手艺人日子过得相当稀荒，以至于我的师弟沈腾飞也嫌弃我是一个臭耍猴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我是臭耍猴的，他是什么？他不也是个耍猴的吗？这么想就大错特错了，人家早就另起炉灶，成了投机倒把的生意人。他自己跟自己研究决定，拿走了我的钱包，花掉了我最后的积蓄，拿下了百良魂的地区总代理，花了我的钱。沈腾飞竟然还不要脸的告诉我，这就算是我入的原始股，他要是成功了，带我发财。我去你妹的，我真是要谢谢你啊！虽然耍猴的行业已经这么不景气了，但是我相信科学，这是巴甫洛夫条件反射。我不做传统文化的坚守者，谁来做？一个漫漫长夜，我正在和女网友聊天，奇妙的事情就是发生。一只从天而降的绿猴子把我家的房顶砸了一个大窟窿，还扎伤了我的猴。长这么大，我也是第一次见到长相这么惊悚的猴子，没见过大世面的沈腾飞一口咬定这就是外星人。是你大爷，一脸没有文化的样子。这一个嘴巴，2只胳膊，2条腿的，分明是灵长类动物，长成这熊样，应该是南美洲那旮旯的，说不定是刚果烧烧猴。我取下这烧烧猴的头环，戴在我自己的脑瓜子上，聪明的智商瞬间就占领了高地。我当时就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我的猴被烧烧猴砸伤了，一时半会不能参加演出了，我这也不能坐吃等死，那只能让烧烧猴代替演出。接下来发生的事情绝对是我的人生巅峰。我的小皮鞭子一响，是猴你都得听我的，就算是外星人也得老老实实给观众表演传经的节目。从此刚果烧烧猴就成了我的赚钱工具，和我一起坚守落寞的传统手艺。直到这个烧烧猴重新把头环带回到头上，周围物体瞬间失踪的时候，我才意识到我这猴是耍大发了，这他妈真的是外星人。我一个耍猴的，把来自3500万光年之外的外星人当猴给耍了。这事就算是说给警察叔叔听，警察叔叔也一定会以为我喝多了说瞎话。再接下来的剧情就是猴和耍猴人互换角色，猴耍猴人，我可以说是耍猴界最没有尊严的耍猴人了。在外星人大爷面前卖力的表演各种地球上的绝活，给外星人大爷解气，然后还要给外星大爷满上一杯百良魂，让他静静心。最后我竟然还被外星人大爷逼迫生吞外星玻璃球。万万没想到，外星人的世界里没有酒，沈腾飞连蒙带骗把外星人给灌醉了。机智过人的沈腾飞立马嗅到了商机，这外星人不是野生动物，也不是国家保护动物，单看着颜色就是纯天然无污染，不拿来泡酒实在是太可惜了。外星人的风波刚停，我和沈腾飞又被外国人劫持了。这群外国人是特意来寻找外星人的。事情的来龙去脉是这样的，国际组织和外星人约定好在太空交换基因，促进宇宙和平发展。交接仪式上，人类的宇航员自拍留念，相机闪光灯被外星人误以为是什么卑鄙的暗器，一紧张就撞上了人类的飞行器，掉到了地球上，把我家的房顶砸了一个大窟窿。外国人拿枪顶着脑袋，管我和沈腾飞要外星人，打死我也不敢告诉他们，外星人被一个贪财的瘪犊子泡酒了。我只能让我的猴穿上外星人的宇航服，冒充外星人去糊弄这些暴力的外国人。猴子假扮的外星人，非我这个耍猴人不合作，外国人又强迫我充当大使与外星人交流。我寻思外国人可能是在寻找外星宝珠，我只能着急忙慌在厕所里使出吃奶的力气，把我吃下去的外星玻璃球拉出来，然后再让猴子假扮的外星人配合我把这颗宝珠交出去，可能就没有我什么事了。万万没想到，我的耍猴思维还是太简单了。这颗外星玻璃球是基因交流的重要载体，我亲眼看着一个外国人把我拉出来的玻璃球塞到嘴里，用唾沫均匀地覆盖它，然后再将这颗玻璃球交还给外星人。整个仪式到此完成，外国人释放了我和沈腾飞这2个工具人。
外国人很高兴，直言感叹这成功的味道竟然和死的味道差不多。直到猴子假扮的外星人从通风管道逃跑，丢下了外星玻璃球，外国人在玻璃球上检测到了食物不能再被人体吸收的残渣成分之后，才愤怒地意识到自己漂洋过海来找外星人，除了吃了口屎，啥正事也没有干。我被释放之后干的第一件事就是打破酒缸，把外星人的尸体就地掩埋，这样就能彻底摆脱我和外星人事件的关联。有些事注定是让人做梦都想不到的。我的猴子带上外星人的能量环之后，外星人的意识竟然钻到了地球猴子的身体里。接下来的事情不用我多说，你们也应该知道我的下场有多惨了。这货拿着一根破铁棍子，还真把自己也当孙悟空了。就算你是孙猴子，也别忘了我是个耍猴的。只要耍猴人不死，4个猴子你都蹦跶不起来。管你是地球猴还是外星猴，我一根大香蕉就把这货治得服服帖帖。没有什么仇恨是一根香蕉解决不了的，如果有，那就安排2根。这就是巴甫洛夫，这就是科学。现在我终于能挺直腰板了。我就是个耍猴的，只会耍猴。后来外星人完成基因交流，回到了自己的星球，临走前还顺走了沈腾飞不少白酒。沈腾飞立马又嗅到了商机，拿下了百良魂宇宙总代理权。以上故事出自喜剧科幻电影《疯狂的外星人》，电影是宁浩导演《疯狂》系列的第3部。宁浩导演人称鬼才导演，喜剧风格笑死人不偿命。影片的背景音乐有致敬经典科幻电影《2001太空漫步》的意思，但是大家对宁浩导演的要求似乎比较高。有人说这是宁浩导演职业生涯以来拍的最烂的电影，电影评分较之前作确实是最低分。我整部电影看下来已经笑疯，一笑而过的商业喜剧电影大可不必太过苛刻。给我一部电影，还你一个好故事。如果你们喜欢这个故事，那就订阅关注我吧。咱们下回再见。